超商外头，一名女子边讲电话边看着马路上，似乎听到什么声音，接着走进超商。没多久，女子走出门口，突然又吓得躲回店内。马路上传出枪响声，就连店员也走出来查看。接着警车到达，监视小组到场采证。从另一个角度看，当时警车停在慢车道上，远景拉起封锁线来回寻找弹壳，砰砰砰砰砰这样子连续拿两次了，拿一次。一次差不多有七八次，连续传来的枪响声，附近居民也被吓了好大一跳，还以为是隔壁的金钱豹出了状况。24号半夜3点多，台中市街头传出有人连开21枪，尤其行经路线当中，还经过知名酒店金钱豹。当初嫌犯就是开车在台湾大道跟合作街这个起点开始对空鸣枪，并且一路往前逃逸。嫌犯一行人开车从合错街开始，持枪朝天空扫射，一路往文心路方向400公尺内开了21枪。这当中行经金钱豹酒店，难免引发联想。但对此，警方指出，嫌犯喝完酒后对空鸣枪，没伤到人，目前已经逮捕两人。6月25号啊，我们就查获了两名的犯嫌到案啊。那其余的犯嫌啊，我们目前啊能持续来侦办。市区传出枪响，外传是中部某角头手下酒后擦枪走火导致，疑似是主嫌遭年纪大的兄长念了几句，离开酒店后开枪。但整起案件警方侦办当中，主嫌仍在逃，开枪原因得再厘清。但深夜里嫌犯当街对空鸣枪，行径相当嚣张。记者王义超、王柏英台中采访报道。